等一下就要先做第一个分解动作。好，先把我们的身体转左边，然后呢，把我们脚抬起来。第一个，然后蹲下去之后呢，再把手比爱心，再蹲一次，然后把我们的手放在我们肚子上面，举高高之后呢，再把手叉腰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再做一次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我们再做正常速度的，倒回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这是我们第一部分的分解动作。那我们先把我们的手摆回第一个部分的最后一个动作，我们手叉腰。那我们现在呢，第二个部分有总共有十个动作。首先，我们先把手往上比一个爱心，再来呢摸我们的肩膀，又往前滑两下之后，我们把我们的手往上摆的时候呢，同时间脚就往下踏，一、二，踏了两下之后，我们把手摆出来，然后再喂我们自己吃东西。总共十个动作，那我们现在再来做一次，手伸叉腰之后呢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这样总共十个动作，就用正常的速度做一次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要做第三个部分的动作，总共有八个动作。我们先把手摆回第二部分的最后一个动作，把它摆这边，然后呢，把我们的手握拳头之后往下摆，来比一个肌肉，然后呢，把我们往旁边丢，我们的左手敲一下自己的脑袋，一、二、三。然后转一圈之后呢，把手张开就可以咯。好，我们现在用拍子来算一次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那我们再用正常的速度做一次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就好了。那我们现在来做最后一个部分，这个部分有十个动作。那我们先把我们的手摆回最后上一个部分的最后一个动作，把手打开。那第一个动作是爱心的蹲下之后摸肩膀，再把手打开放脸旁边，这样肩膀滑两下，然后推出去。然后用爱心再蹲两下，再把再飞个高。那我们现在数拍子再做一次，手一样打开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那我们正常的速度再做一次哦，两手打开，